李承鹏最新文章：中国社会各阶层分析和黑暗森林的火种。被粉丝于美跟郭晶晶很卦象的宗馥莉，颜值和智慧都输给郭晶晶。火车司机的女儿郭晶晶很小就意识到阶层的战略意义，所以屌丝田亮注定出局。霍家那可是直通天庭的贵族哪，从上世纪40年代起就秘密支持了，挡大量资金，要谝武器。虽然够不着凌烟阁24功臣，但那块御赐爱国爱港、赤胆忠诚金匾，能砸死胡润排行榜一大片。宗馥莉先上演宫斗剧，又想把国资占46股份的娃哈哈架空。他太相信自己的能力，以为自己是社会食物链顶端。他以为企业可以不姓党，宗馥莉必被锤。他忘了他爸创业时，上城区教育局帮忙贷了第一笔10万，产品强推全区40多家学校和幼儿园，这才有了首付。王健林也忘了，作为西港区办公室主任，组织上派他去住宅公司当总经理，各种资源，才有了后来万达起家。他意气风发，那会儿牛哄哄说，万达在海外投资就是转移资产。万达的钱既不是偷也不是抢，是辛辛苦苦赚来的，我们爱往哪投就往哪投。中国富豪有个幻觉，钱是自己凭本事赚来的，这优质病的改。你的钱不是自己赚的，是党允许你赚的。你的钱也不是你的党让你临时保管。财富数字的增长不代表地位增长，只代表未来风险的增长。胡润财富榜是杀猪榜，你的企业就是你的。口罩时代，连无产阶级小保安都敢训斥业主。你以为有房产证，房子就是你的？我告诉你，房子是国家的。所以每个小区都藏着一个无产阶级哲学家保安，每一个开豪车住别墅老板，迟早是大大小小的沈万三。这就是中国社会阶层的分析。请让我从头捋清一些故事。全世界无产阶级的革命导师，把阶级斗争提升到科学理论的卡尔·马克思父亲却是资产阶级特里尔城的著名律师，住豪宅喝名酒。马克思的母亲是犹太富商之女，嫁妆就足以保证全家10几年衣食无忧。他的姨父叫里昂·飞利浦，你很可能用过这人的产品，因为他是飞利浦公司创始人。马克思迎娶燕妮时社会轰动，看看燕妮的父亲那熠熠生辉的姓名路德维希·冯·维斯特华伦，妥妥的一线贵族。马克思大学时1年零花钱，就是中产阶级1年的收入，挥霍无度，酗酒打架。有一天，他在报纸上抨击法院剥夺农民捡拾树枝的权利，其实农民也偷伐私人森林。报纸被封，他去了英国抽雪茄喝名酒，家族遗产被挥霍一空。恩格斯接济他到了1856年时，每年生活费高达1000英镑，相当于现在人民币135万。恩格斯家里是开纺织厂的，赚得盆满钵溢，弄得他也不好意思，说我既是资本家，又是共产主义者，我白天剥削工人，晚上写书反对自己。总之，两个资产阶级富二代一边用着资本主义的钱，一边指导无产阶级砸烂资本主义机器，画面翻裂极了。这说明什么？说明《资本论》只是两个富家青年肾上一爆棚，写了部屌丝逆袭的仙侠剧，让穷人意淫，或者写了一页关于公平正义 PPT， 但没操作性。我们从小被教育，革命导师毅然反叛资产阶级家庭，但为什么反叛家庭还花着家里的脏钱？为什么鼓动穷人斗争时，恩格斯买了2套别墅，自己一套，马克思一套？恩格斯生前把马克思列为遗产第一继承人，死后留下4万多英镑，相当于290公斤黄金，折合人民币1.5亿，几乎全赠予了马克思后人，并没把1分钱分给厂里的穷人。无产阶级忙着拧螺丝，没时间思考复杂问题。我常看到一些为生活所困的朋友，养不起孩子，看不起病，吃预制菜拉肚子，他们清一色感叹，这都是资本的罪恶。但日本孩子几乎免费医疗和教育，满大街预制菜，资本为啥不跳出来显现罪恶？中国哪有真正的资本？资本背后绑一大哥是权力。最荒诞的例子是
一个新郎被中华传统恶习所逼，给不起彩礼跳了河，也被感叹这是资本的罪恶，一切都是资本的罪恶，是安全可靠无毒副作用的思想充气歪了。哈耶克发现一个现象：人类社会的演进没有什么是必然的，唯一的必然就是人类在当时接受了什么样的思想。哈耶克真是了不起，多年以前，穷人们接受了马克思的思想，于是便有了饿死成千上万人的苏联、朝鲜和东方大国。多年以后，还坚信自己是共产主义接班人的，注定这辈子当穷人。这么说也有些武断。刘强东说，共产主义在我们这一代就可以实现。马云3次去革命圣地延安寻找精神动力，先实现共享主义，再向共产主义迈进。马化腾穿着红军军装朝圣，而幡然醒悟的王健林第一时间赶到梁家河。陕西是根，延安是魂，延川是我第二故乡。感受延安革命精神的同时，斥资120亿元落地了红色文旅项目，献礼建党100周年。当然他们是装的，相信英特纳雄奈尔一直是中国富豪，演员的自我修养有一些还引爆了。比如张雪峰要捐1个亿打台湾同胞，被网友围攻，又被有关部门禁止关注，他很心酸，说小时候吃不起饭，现在吃饱喝足，要感谢党成与兴编，断腿谢账。他还说，只要国家一声令下，随时上战场。绑架党，你以为党是傻逼吗？这些都是党当年玩剩下的。北上抗什么日？不知道大部队往西走。你以为拍破鼻子，义练嗜血死活牵着党的衣角，扮演如影随形不离不弃的情感剧，党就不知道你在蹭戏。其实官方想说的是，大家都是出来演的，你他妈别抢戏啊！定稿剧本，圣上还没拿出来，你抢着演啥狮郎？滚！中国社会各阶层里，张雪峰属于低阶新进，被老钱们看不起。但中国也没什么所谓老钱，真正的老钱是红色家族用几千万人头换来的。中国伪资产阶级深知这一点，但他们已跑不了。就像洪教主的爆胎一斤丸，教主用药丸控制他们，还说看你们生不如死，我正好有解药，但这解药正好是毒药，吃了解药却相当于服毒，就是伪资产阶级的人生死循环。当初梁晓声写过一本蜻蜓点水的中国社会各阶层的分析，但我很理解他，因为社会主义国家恰恰不可以进行社会阶层分析，万一把真相说透了咋办？最近流行一个词叫立功，还有个词叫立功梭哈，刻画了没社会地位也不占有任何资源的劳动力低阶生存，最后颗粒无收。这些词就很可怕，像一个魔咒，很容易把沉睡的人民叫醒。在某种理论里，沉睡且持续提供劳动力的人民是最好的资源，觉醒了就不好，他们会看清自己真实身份。啥？我不是共产主义接班人，而是人形电池行走的肉矿。他们开始东想西想，思考自己的权利，找哪个部门索要，这就太糟糕了。所以真理部果断把立功、立功梭哈这些词下架。说起立功，我小时候在新疆，有一天兵站从沙漠那边给学校送来一个人，黑黑瘦瘦的，叫万老师，教化学的，但他有精神病，整天神神叨叨念着什么，一发病就在课桌之间架起木棍，命令学生们像马戏团一样走钢丝。学生们就借机起哄，翻窗逃课，跑出去跟维族孩子打架。课没法上了，学校只好派他去弃土坯房。他是四川绵阳人，我父亲自然关照，他也只认我父亲，只要有我父亲在场，大概率不犯病。一来二去，知道他的父母被批斗时，狗崽子的他被勒令陪斗。生产队长偏爱一种批斗方式，在桌子之间架起扁担，让一家人边走钢丝边背诵毛主席语录，其中一个掉下或背部顺溜，就用扁担打屁股。小万背部顺溜也常掉下来，父母就常被打屁股。终于有一天，父亲受不了屈辱，跳河死了，母亲一病不起，也死了。那年小万16岁，疯了。他成绩很好，特别是数理化，但间歇性发作时见着扁担、木棍就要架起来练习走钢丝，嘴里念念叨叨，
有时是毛主席语录，有时是化学公式。他一直帮生产队喂猪，没有工分，队上只管一顿饭。直到28岁，新疆来招人，队长趁机把他弄去建设边疆。他觉得养个疯子实在不划算，一天一顿饭也不划算。在辽阔孤独的新疆，万老师没有家人，没有业余生活，每天就是砌土坯房，还帮着喂猪。他的芬兰会养法让猪们疯狂生长，并向全疆推广。但学校没给他教师待遇，疯子不能有正常待遇，只管1日3餐，外加每月5元补贴。万老师并无怨言，除了间歇性发疯，是最优质的力工。那天我爸找到学校，说冬天来了，咱们发大肉、猪肉，何梅也考虑考虑万老师。他住的土坯房太冷，别冻死了。校领导觉得也对，给他分配了半吨精煤。这可把万老师激动坏了。从小到大没拥有这么温暖的冬天。他把煤堆在土坯房里，在煤块之间架起长木条，前所未有的精神正常，一边走钢丝，一边对着我爸熟练背诵毛主席语录和化学分子式，证明他其实是可以康复的。春节时，他在土坯房里支起炉子烤肉，请我爸喝酒。酒过3巡，他郑重宣布，等完全康复就找一个对象。我爸大加鼓励，接下来连续几天暴雪，出不了门。大年初5，天色放晴，我爸踩着冰碴溜达过去。万老师土坯房紧闭，我爸敲门，万老师开门，无人应，但闻到肉烤焦的味道。我爸觉得不对，一脚踹开房门，热浪扑面而来，像一座砖窑。我爸捂着鼻子冲进去，万老师躺在床上一动不动。我爸喊万老师，不回应。我爸抓住他的腿，摇了摇，啪，整条小腿掉了下来。万老师一氧化碳中毒死了。连续5天，整个人被堆在土坯房里引信燃烧的精煤慢慢烘烤，没有明火，就这么一点点把水分烤干。医生说这叫闷烧，这叫热性干湿化。力工万老师走了，他本想成为一个化学家，因为父母的成分，16岁却成了精神病。他是免费长工，每天只管一顿饭。发配新疆后，没当成老师，却去砌土坯房喂猪。他没有家人，没有女朋友，刚迎来人生第一个温暖冬天，却梭哈了。他没有真正的活过。统计他生命的并不是时间，而是每个月5元。现在年轻人抱怨立功梭哈，但这工种只是过去的延续。万老师从小努力学习，努力走钢丝，讨生产队长喜欢，努力背诵毛主席语录，努力砌土坯房和养猪，想谈一个对象。现在年轻人努力考985，努力人生的钢丝，努力讨领导喜欢，努力爱国，还房贷和做项目，处一个女朋友。有一种阶层是固定的，被压在金字塔下的砖，你再努力也上不了一个台阶。有一种高墙是无形的，你在头铁，到最后不过是鬼打墙。知识改变不了命运，劳动改变不了命运，爱国也改变不了你的命运。前段时间川普提高 A1B 签证门槛，为了对冲，我国降低门槛推出 K1000。刚激动观看了阅兵式和爱国电影，南京照相馆的爱国者破防了，大骂汉奸政策，现在没心情过国庆节了。找工作这么难，竟然引进外国人抢我们饭碗。我为国家奉献房贷、车贷、学费，却被啥没付出的洋垃圾整下岗。娶老婆那么难，又要被印度阿三抢资源。他们平时喊国家的立场就是我的立场，此时却呼吁上街游行。国家一度有些慌，反贼暗喜时机到了，别意淫。中国社会偶尔呈现出某种反噬，试着试着就会变成舔，舔着舔着就变成撒娇。他们很快调整跪姿，换个柔软部位适应铁拳。看看新闻联播又还魂了。前2天日本人连获2个诺贝尔奖，有人反思中国的问题，刚被 K1000弄得黯然神伤的粉红们哗啦冲上来骂，你拿了日本爹多少钱？中国工业发达，生活便利，治安好，很快会成为世界科技中心、经济中心，到时全世界人才云集中国。
这就是中国社会基本盘的最直观表现，像一个精神病院。所以我写不明白中国社会各阶层分析，这里也不存在什么社会，只存在一个大精神病院。你不是和人打交道，是和一群精神病打交道，不是分析社会，而是分析精神病。写来写去就很无趣，这么说也有些片面，因为还是有不少坚守常识的人和孤勇者，比如万润南，他是创办四通的富豪，社会高阶却坚守底线，放弃荣华富贵，最终客死他乡。四通桥也矗立过勇士彭立发，这些火种是走出黑暗森林的前提，但放眼望去，整个社会体系颗粒重复，沿路堵塞，失业的、补税的、断供的、破产的，大家心里压着一个大石头，人人活得都像罪犯，制度设置就要让你很容易成为罪犯。大秦科律重负，修骊山陵时，70万义工大部分都是刑徒，只有把大家尽可能弄成刑徒，才能榨取更多的劳力。你以为秦朝为什么能打败六国？就是依靠刑徒模式，举国都能调动成士兵。刑徒没有社会，火种哪堪飘摇？李承鹏文。